在空间设计上，希望让屋主有充分的参与感，并且打造出梦想中的居住环境。这就是今天的幸福魔法师王光宇。今天这一段幸福魔法师呢，其实我们是整个摄影大队呢拉到彰化来这个地方拍摄。其实，在彰化当地很流行那一种独栋透天的别墅，对不对？对对对。OK， 这是当地的一种文化喽。在我们彰化的话，大部分都是自立自建，然后土地面积蛮大，所以它可以盖一个坪数很大的一个别墅。OK， 像今天看到这个别墅，其实就是屋主自己买地自建，不过应该是房子盖好之后才来委托设计师的。对，因为当时他们已经盖完之后，觉得说这个空间好像有使用上的一些问题，所以我就找了我帮他做一个类似一个3代同堂的一个空间来规划。3代同堂。对，那我们等于说1楼的话是一个公共区，公共区的话包含一个主卧，然后餐厅。还有一个客房，然后还有一个这么大的一个大空间。其实，在彰化这个地方，就是左邻右舍之间感情跟关系就特别的好。那是当然了，我们乡下有这个好处啊。OK， 所以他们1楼的某些设计呢，其实是专门希望让左邻右舍好朋友可以来家里串串门子啦，聊聊天的，对不对？对，所以当时我们就想法就是说，我们有一个这么漂亮的一个萧南的一个泡茶桌，然后搭配，对我们整个有一点中国风，带一点古典的味道，能够呈现我们在彰化这样乡下一个地方的有一个大气的客厅。OK， 其实你知道吗？一进来他们家的空间，其实味道很好闻，因为就是这些木头那种大自然的味道。对。这么说来，1楼呢是给长辈房啦，还有长辈的亲朋好友、左邻右舍来这边聊天串门子的。是的。那2楼的空间嘞？2楼空间它是一个大儿子的主要的一个私密空间。那当然这个客户他本身有3个小孩，2个男孩子跟1个女孩子。然后2楼是给大儿子用，然后大儿子本身有一个简约风的一个客厅，然后有他的主卧，还有小孩房，当然还有个书房。那3楼的空间听说是小儿子的空间。对，那小儿子本身在外地工作，那已经在外面已经有买了房子，所以他平常的话就是过年过节会回到这个彰化这个老家。我觉得这样房子真的蛮棒的，就是每个人有自己独立空间、喜欢的风格，可是呢跟长辈之间3代同堂又可以互相照应。是的。所以我想现在我们就从1楼慢慢看起好了。好。客厅的风格本身呢，我觉得它有点融合中西的一个感觉耶。是啊，我们当时接到这个任务的时候，就是说，业主他很喜欢泡茶，然后也有一些像，中国式的一些字画，那我就希望说，在这个环境里面能够把 Oriental Art 的这种东方艺术把它结合在这个里面，所以我把一个萧南的这种泡茶桌搭配我们美式古典的这种感觉，把它融合在一块，主要是要这样的一个感觉。所以它呈现出来的是既有中国那种很书卷的味道，同时呢又有那种西方比较华丽设计的大气感。是。好，那我想我们现在看一下这个沙发背墙就可以知道，这个一定是屋主的珍藏，他的喜好跟他的宝贝了。是因为这幅画是那个屋主已经很久前就已经写好了，那当然他拿给我们看，希望能够把它融入在整个这个环境里面。所以我在这个沙发背墙主要是用冻石，还有所谓的黑檀木的这个木头，还有所谓的金箔框，然后搭配我们帮他特制的一个挂画框，然后再搭配我们这样有一点古典的一个壁纸，让整个环境就是可以融合在一块，既有东方的这个味道，也有西方古典的优雅哦。是。好，来我们看一下，其实它的这个沙发背墙跟电视主墙的本身，某些程度上是互相呼应的耶。是啊，因为我们刚刚有讲过说，我们整个沙发背墙是用冻石来做主体嘛，然后搭配黑檀木，所以我前面也要有一个冻石搭配美式的一个波浪板的一个休闲风、古典风的东西来做搭配，这样整体的味道才会融合在一块。那主要还有一个比较特殊的，因为我们刚刚有强调说它是3代同堂，所以3代同堂的话有儿子、孙子这些小朋友，所以我们在整个电视墙上面我们都是做成弧形的，以防小朋友跌倒会受伤。所以你看这个地方修这个倒角，无形间它的通道也变得更宽敞，然后其实安全性上面还蛮贴心的一个考量哦。是啊，所以在整个环境里面，你会觉得它好像是无障碍，而且就是没有危险性的一个空间。很好，这个真的很适合家里3代同堂有小朋友的设计。是。好，那我们知道像这样子呢，买地自建它通常房子的挑高也都可以依照自己的喜好，所以感觉它是非常大气的。这个房子的挑高蛮特殊，它大概我们最顶点有到4.60米。很高呢。对，所以在这个房子的高度4.6米，然后底部也有到3.6米的一个高度来讲。
我们的材质就特别重要，所以不论我们在我们的金箔框、我们的木皮的贴做，还有我们的冻石的做法，我们都尽量让它看起来是整体的、完整的。对，而且天花板的高度部分，我觉得它这么的高，可是你并没有因为它高，所以就无限制让它下降，你反而让它往上升。对啊，这就是我们设计师应该做的嘛，所以我就搭配了这一盏水晶灯，然后搭配一些美式线板，让整个层次能够出来，而且不会看起来很唐突，就是很大气的感觉。所以你知道吗？其实这个空间啊，要让中西合璧的时候，这盏水晶灯放在这边，也发挥了它一个很重要 balance 的功能了。是的，是的。接着我们来到这个主卧房哦，设计师其实他这个当初房子是他盖好之后才找你的嘛，对不对？是啊。所以你在不动格局的状况下，你怎么帮他做空间配置？这个地方最重要就是说哈，因为我们业主已经都是营造公司已经承造完毕嘛，那我们如何在有限的空间来帮他做一个规划？那当然在整个主卧来讲，我们希望它是能够延续我们客厅的那种感觉，那以深色系为主。那深色系来讲，一般来讲它可以帮助睡眠。那老人家通常喜欢的就是比较暗的颜色，比较稳重的颜色，所以我们用深色的胡桃木皮来做整个室内的一个主轴。那当然就是说一开始没有先找设计师规划，我们会有一些管线需要重新来做布置。所以这个是我们也是一个很大的一个重点。像我们现在看到这一面整个主墙，就是说在这么大的空间里面，我们希望它不会是很单调的，它还是有一些可以把男主人在国外所带回来的东西来做一些摆饰。那当然一个五斗柜啊，那以后还可以搭配一个电视在上面，也可以在客厅看，也可以在我们房间来做休闲。所以它的管线已经都配好了，对不对？对，但是我们整个都需要帮它做延伸。所以照你这样子讲，如果我房子的买地自建，我在盖的时候就跟设计师做好沟通，其实管线的部分你就不用到后来才要再去敲敲打打再来买管线的部分了。对，管线只要做一些微调，做一些延伸就好了。所以我们还是呼吁我们的观众朋友，如果有机会要自立自建的话，或者是买预售屋，你都可以事先找整个有品质，有注重质感的设计师来帮您做规划，你可以省掉一些不必要的浪费。好，那其实1楼主卧室的空间只要你可以在乡下地方自己盖的话，都可以有这么大气开阔的空间。对啊，乡下就是有这个好处。好，那么接着我们来上2楼喽，看看这个大儿子喜欢的现代简约风。很难想象这是同一户大门进出，上到2楼，好像又到了另外一个人家的感觉。对，这个是大儿子的一个私密空间，这是他的客厅。他喜欢的感觉就是这种比较现代简约风。对，所以我们就帮他规划就是一个墙面。然后当然大儿子这个空间来讲，它大概有40几平的一个室内空间，它可以媲美我们在都会区里面的一个小套房，就是一个3房2厅的套房了，就是一家人。对，它有4个房间，然后1套卫浴，而且都是大的空间。大房间哦。是。OK， 其实现在我们在这个地方是客厅，是，它的动线很棒，因为4个房间门出来之后，家人凝聚的中心就在客厅，一般好像很难看到这样的设计耶。对啊，而且它还有一个好处，我们一进来的话，中间主要的客厅它的采光好，但是4个房间的采光更好。也就4个采光，房间的边也都算边间采光。对。其实真的这个是在我们市中心的一般的房子里面比较少看到。来，我们看一下这个空间，设计师你让他的钱是花在刀口上，对不对？对，所以我在整个天花板就是做比较简单、简约风然后整个做一个主墙就好了。然后我们建议就是说客户，我们建议他颜色，他可以买一些像这样的一个家具，让客户跟我们都有参与感，这样子由他们来做采购。很有趣哦，设计师把这个空间的重点画龙点睛，做完之后，他就是跟这一层楼的可能大儿子说，我觉得你们可以去选一个像橘色这样的一套简单的沙发，比较跳色的沙发，比较活泼。接下来呢，屋主就很开心啊，因为他有一个任务，他也有一个很明确的这个指标，他就去选了一个这个沙发，你们是一起参与完成空间设计。对。哇，这是一个好大好令人羡慕的书房哦！在这种市中心，怎么可能有人会给这么大的一个空间变成是书房空间？一定舍不得哦。一定舍不得。好棒哦，采光又好。对啊，你看它是2面，都有采光，而且还有一个小小的一个卫浴间，所以它是很方便，它不会影响到客厅的人。对。而且我喜欢你把书桌摆的位置，因为它刚好都是可以面
到户外采光的部分了。就是你累的时候，你可以看看屋外的这个绿，它是我们这个地方才特有的一个景，这样子。那当然，这个书房主要还是以整个系统家具来做规划。那当然这个大儿子他很喜欢收集公仔，所以我也帮他做一个小小的一个展示，可以让他把他的公仔可以让人家一目了然，就可以看得很清楚。真的，这边的公仔就是他的收藏，心爱的收藏了。那当然，这个地板为什么要做成弧形，也是因为说它这个空间是方方正正。那我们希望它就是能够稍微柔和一点，有软化的现象的这样的一个效果。对，所以把它做成这样一个弧形，很漂亮的一个流线型哦。对，这样的书房好令人羡慕哦。各位，它的这个主卧室空间其实也是一样格局方正，而且这么宽敞舒适哦。不信的话，我现在带你去看。哇，这同样是一个采光明亮、格局又非常方正的主卧室哎。对啊，它两面都是采光，所以我们一定要把这么好的一个 view 把它保留住，让光线能够充分的进来。对。所以你书桌设置的位置刚好也不会挡住任何的采光哦。是啊，是啊。他还是喜欢他的这个现代简约风哦。对啊，所以你看我们的床头，我们还是用跟我们的系统柜来搭配一样的颜色，来做一些简单的一个表布。然后当然这个空间里面可以灵活运用，就是说它以后这个床是可以活动的，它想要怎么换，怎么样来做更动，它都可以很随性的。所以它在你在家具上留给他将来很大灵活运用跟变换的空间哦。是啊，所以这个楼层主要还是以系统家具搭配简单的木作跟表布为主。OK， 女儿房间的床头听说也很有意思哎。对，因为女孩子她喜欢粉色系的，所以我在整个床头帮她做白色烤漆，然后贴一些粉色的壁纸，所以她的床还是可以挑她喜欢的。对。所以这个房子最大的乐趣在于，设计师帮你画龙点睛，把重点跟你要的风格点出来之后，接下来在家具的挑选上呢，其实就可以让你自己去享受跟 enjoy 那个挑选的乐趣。其实感觉还蛮棒的，因为进到这个家里面呢，我们看到第3种不同风格的设计咯，这感觉很棒，休闲巴厘岛的风格。是啊。这个3楼有一个很特殊的这个造型，就是说它这个外观它是整个做成斜屋顶。那这个斜屋顶的话，当然我们客厅不是在中间的位置啊，所以你一进这个楼梯上来之后，你会发现说这个空间是歪斜的，是不对称的。所以我想办法在我去巴厘岛度假的时候看过的一个不错的一个感觉后，我把整个用柚木的东西把整个天花板做出来，然后把这盏主吊灯做在我们的中心点，让这个一上来的客厅能够居中，而且可以很对称，没有那种说可能上面的格局有歪一边的感觉了。是，那当然就搭配我们这样的一个木头的一个马赛克，它是柚木做的那我们就希望它还是融合在这个空间里面。那当然，我有主要一个最重要的课题，还是要留给我们的客户，就是我希望他能够买一个藤编的家具。你只有下达指令，就是说最高指导原则是要藤编的家具，是，其他都没有，对，它才可以融合在这个环境里面嘛。对。所以你说这组家具就是可能是你的客户或屋主自己去选的了。对，那当然我们还是会帮我稍微看一下，它还蛮搭的啊。谢谢。而且你知道这个抬头往天花板一看，其实还蛮像我们去巴厘岛度假住独栋 villa 的时候，它的天花板也会做这样子的设计，不过它比较繁复。我们想办法把它简化，那让它还是有这样的一个质感跑出来。OK， 对。那当然，你看泡庭厨啊，通常顶楼的部分，我最害怕的就是冷气不良。对，这个部分我们就考虑到了。我示范给你看哦。这个门我们把它关起来。哇，它就是可以让冷气不要顺着楼梯跑下去了。对啊，你看我们的冷气空调就维持在这个环境里面，它就不会有损耗。很棒平常它其实也是一个整片书柜的门片哦。是。打开的时候。对。好棒，一物两用。那刚好这个又是顶楼嘛，已经没有可以楼梯再上去，所以这个空间这样的一个做法，其实可以供客户来做一个参考。真的，各位，如果在顶楼啊，在别墅的顶楼啊，要省电，然后节能减碳，然后又要让冷气够凉的话，这个设计其实很值得各位参考是。而且听说屋主他们比较传统嘛，所以他们在
顶楼的部分很早的就已经把公妈的位置都找好了。对啊，我们刚刚强调了哈，这个楼层它还是一个小户人家，一个3房2厅的一个空间哈。我们把他那个小孩的预留的那个卧房，还有客房，还有一个以后的一个神明厅，还有一个书房，我们都把它预留好了。对，让它呢还是有保留我们传统的这种3代同堂的一个属性。不过王设计师，最后这个问题算大哉问哦。通常像这样子套厅处的别墅，其实预算真的很难抓哈，会无限上纲。当然这是不可能的啊。所以我们在这么大的一个面积里面，我们要去好好的分配预算。所以这个部分就需要跟我们的屋主来做一个沟通，他希望的重点在什么地方，那我们设计师能给的在什么地方，我们来充分的做协调。那像以这一次我们拍的这个案子来讲，它的重点都在1楼的部分。那当然不是说楼上我们就没有用心喽，我们还是在每个楼层的主墙面上来做，还有在天花板上我们来做设计，然后留给客户一些他可以买的家具的一个空间，让他自己有那个参与的乐趣，对不对？对？这样他的参与感才会跟我们互动更好。OK， 对，而且也可以发现，其实设计师在2、3楼的部分也会运用那种质感很好的系统柜来帮他们做精简预算的部分。那当然，这个就是在所谓 cost 里面来做规划，好，我们怎么样来分配预算，好，所以这个是我们设计师很重要的一点。我想今天这个案子看完，一定很多人开始很羡慕咯。如果你真的觉得住在都市里面可能比较地小人稠，那可以考虑规划一下将来退休后的生活。我们也像这样子买地自建，盖一个属于自己的房子，其实也蛮好的哈。是 OK， 那么今天也非常谢谢我们的王设计师喽。好，谢谢。